现金就越来越紧张了，越来越紧张，他的压力就越来越大。是，那家里又没有存款，又没有，那如果房贷又还不起，那他的焦虑一定会上来的。可是重点是在他束手无策。为什么他束手无策？第一个，中国大陆的关税的问题，对，嘴巴讲，每个人都在讲，天天讲，可是你就做嘛，也不做，对，然后要这个 OPEC 加那个增产石油，讲 OPEC 也不增产，没理他，然后那人家就问说，那你自己可不可以增产？他自己又没能。